咱俩洗个澡呗。别的了吧？那有啥？又不是没一起洗过，怕啥的？我他妈什么时候跟你一起洗过澡？你是不是忘了求我给你搓后背的时候了？你他妈少污蔑我啊！我妈在这呢。那等他走了再洗。你他妈疯了！不是你打我干啥？有病啊！我给我朋友打电话要一起洗澡。那仨人也不能一起洗吧？俺们上楼下洗浴啊，新开的，带你一个。我不去。不去别后悔，他家能让你体验触电般的感觉。去试试呗，老公。花3000，试去吧，他家水果贵。啥水果3000？给你呗，你喊啥呀？微信还是支付宝？欠条。哎，你要吃的呢？没事，我给你要去。哎，人凭啥给你？他老叔开的。哈哈，他老叔开的。